歡迎嚟到一手情報。今日我哋嚟講下小雲 10P 加嘅安裝教學。首先將小雲連接電源，然後開機。喺遙控器上同時撳實加同減掣3秒，等到遙控器紅燈開始閃就可以放手。畫面會自動跳去已配對，咁 OK 掣繼續。選中文，咁 OK 掣繼續。系統自動識別 HDMI 連接，咁 OK 掣繼續。調整畫面大細，咁 OK 掣繼續。調整地區同時間，咁 OK 掣繼續。設置 WiFi， 連接好後，咁 OK 掣繼續。遙控器撳下掣，閱讀所有聲明後，撳 OK 掣繼續。等一陣系統設置。進入主畫面後，向右選 ORC 瀏覽器。網址欄輸入6868c.cc， 然後撳箭嘴前往。跟住就會去咗呢個第三方軟件庫。揀4個主要軟件 Cherry TV、Yoga Kids、Yoga TV 同合家歡。留意右上角軟件安裝進度，等佢裝好晒。裝好後，撳遙控 Home 掣跳返去主畫面，選空白格加頭先幾個軟件做快捷鍵。咁樣就搞掂晒啦，可以慢慢玩。Nice。今日講解就到呢度，下次有新嘢就再同大家分享啦。